这个豪雨呢也让高雄美浓地区大淹水，住户说呢这比八八风灾还夸张。连线给记者张良浩。水大概是淹到有膝盖这么高啊，现在水退去了，留下的却是满地的污泥啊。我们在这边可以看到呢，这边是杂货摊商的大姐，大姐不好意思，我们是记者啦。哎，大姐，你这样清这个已经清多久了？哦，清了两天了。你从昨天下午水退就开始清了，这样子。水退就开始清。啊，我看这个还蛮难清理的哈。对啊，很难清，因为整条路啊，我们清了上游又流下来了。呵呵，哎，那你这样预计大概什么时候才会清好？我不知道嘞。哎，我就先清理里面可以清的就清，因为其实从昨天的时候你的店里面都是淤泥，然后一路这样推出来，都是淤泥，嘿，里面已经有清了。嗯，啊，现在最需要什么样的一个帮助啊？因为稍待一会的时候，这个总统会来到这里。这个马路一定要国军呐。你说因为这个淤泥太严重。对，你看，哎，你看你用这个水龙头推都推不掉呢，哈。推不掉。你看这都，你看这怎么清都清不掉啊？推不掉，因为太厚了。对，而且你看这，我用手看看，你看各位朋友，这个手是非常的硬。哎，你看这拨开之后，它根本还在这里啊。所以说，基本上这个不是用一般的水就可以把它清掉的哈。对。所以真的很需要国军来帮忙。对。像我们里面的全部都是也没退啊，你看那个水都没退啊。啊，水你里面还有水啊？哦，是。哦，我们可以看到这里面是这个这边是市场的其中一个杂货的摊商啊。那摊商的大姐表示说呢，在这里面的水基本上，哦，我看到了，冰箱那边的水都没退嘛，对不对？哇，你这些都泡水，还哎之后还能卖吗？这个？不能卖的。哇，那怎么办？就要丢掉了啊。哈哈。了解，哇，我们可以看到在这边的水，哎，看水没退，然后淤泥也都还在这个地方啊。那么深啊，冰箱有的，隔壁的冰箱都倒下来了。这淹这么深，已经到大腿了，这个高度已经到你的大腿了。呵呵，都很希望国军来帮我帮一下嘛。对了，最重要就是这个淤泥了哈，这淤泥这是如果你家没有什么铲子啊，这要到怎么弄掉啊？进了很多进了。了解了解，大姐你辛苦了啦哈，谢谢。大概还要清多久啊？你估计这个状况？我希望国军会有时间快帮。是好，我们可以听到哦，这边这位大姐所提到的一个状况哦，其实不单单只是她个人的一个想法而已哦。今天早上我们在美浓市场这个地方呢，往这边看去哦，你看陆地全部都是泥巴啊，这边就是水退了之后的一个状况，会有这么多的淤泥的堆积，最主要就是因为昨天带来的水其实淹过来的情况还蛮多的。至于说这个水是从哪里来的呢？我们可以镜头稍微往后转一下哦，看一下说这个水其实。是从旁边的美浓溪这边一路溢过来的，一路过来的。那边稍待一会的时候呢，现在我们可以看到那边 ，OK 被货车挡住了。稍待一会的时候呢，那边赖总统会来到这边，然后也会针对所谓美浓溪这边的一个整治这边有一些相关的谈话。那至于说会谈一些什么样的内容，我们稍待一会可以持续来关注。那只希望说这些带来的一些政策能够确实的帮助这边的居民以及这边的摊商，第一个恢复家园，第二个也不再淹水。那以上就是目前这里掌握的一个最新情形，主播。好，谢谢梁浩带我们掌握在美浓地区的一个状况。好，看到居民呢在重建家园，好在修复，在整理，非常的辛苦。那么因为这一次的狂风暴雨，也造成高雄40,000多户的停电，好，包括呢三民区，其实也蛮严重的，有一些停电的事故，在三民区就有4,000多户受到影响。原因就是因为三民区有德山街有。这个地下室淹水了，那么呢，今天就要赶快来进行整个抽水还有修复的情况，详细状况我们赶快连线给记者朱显明。高雄市三民区的本河里也是目前呢，从前一天的高雄市130,000户停电到现在呢，这里还有1,284户的依旧停电。看起来呢，乍看之下的生活恢复正常了，但是路边全部都是垃圾。但今天重点带你看的是呢，号称永不打烊的24小时的大卖场小北百货，整个里面被泡烂了哦，里面的饮料的纸箱全部泡成了泥巴，还有这个泡过水的鸡蛋，全部都被整理在外面。现在呢，这鸡蛋盒还在滴水呢。好，包括里面的这个。清洁液呢，本身呢比较防水一点的，或许呢清洗之后呢还能够利用，但不会拿来卖钱。但是后面这里呢比较惨的是呢，整柜的这个包含的饮料泡过水的，一拉就碎，一拉就破。塑胶袋、菜瓜布还有这个纸巾全部都泡过水。但问题来了，现在里面呢一片的漆黑，
员工呢只能够拿手电筒呢暂时来观看，因为这里呢还是目前的高雄市里面呢唯一一个还在停电的1284户里面的其中一户。这边看呢，包含了所有的卫生纸，哈，卫生纸泡在水里，这真的是没有办法用了。而且呢，刚刚看到了这边后面呢，还有满柜的卫生纸，全部都不见了。相信呢，卫生纸呢，在前一天淹水的时候呢，整个呢都留在了高雄市区里面来进行流浪。还有泡过水的米，里面都变成泛黄了。还有泡过水的洗衣粉，这里面可能会变成一坨泥。泡过水的卫生纸，泡过水的饮料，好神拖，还有这个泡面本身，你看，这泡面呢全部都要丢掉，因为呢里面呢。积满水之后呢，一拉还在滴水，你看里面还在积水，然后呢，外面的这个纸碗呢，一拉就碎，损失惨重。但停电没办法整理啊，好，停电没办法整理之下呢，整个暂时丢在这边，拖把、泡过水的东西，这些东西呢算是还好，但是呢，里面这个你看，旋转用的拖把布，里面还积了这么多水。但它明明呢放在了货架比较高的地方啊，因为前一天的时候淹水淹到这里，所以呢就连拖把本身也分了半淹跟全淹的差别。号称呢永不打烊的24小时的百货呢，货品里面外面全部都受潮严重，还有这个架子本身也没有办法卖钱，还有包含的麻将桌。好，烧的时候呢，在后面的一些住户呢。好，还有包含修车厂呢，他们也在进行了灾后的清洁，因为呢里面全部泡水。还有是呢那个修车厂，你看一下。门口呢停了一台 BMW， 还有一台宾士车，还好呢，他们当时呢把这个客户的车呢把它顶高之后呢，受损比较没有那么严重，而且呢这边的住户也说，还好这边前一天原本还以为说呢要上班上课，但是呢还好是呢临时大转弯之下呢不用上班上课，但是呢里面呢一片漆黑，没有电，没有冷气，这边的住户也说他们的小朋友呢晚上睡觉呢很热，很热。1284户到底什么时候能够恢复电力呢？就看台电呢怎么做。那这个地方他们也说了十几年来没有淹水淹到这么严重，而且你看淹水的高度，你看连我这个到了我的胸部这里的这个椅子呢，全部都有这个淹过水的泥巴，表示当时淹水淹到这里了。所以呢，后面你看看那台 BMW 的轿车，它为什么会这样停在半空中的感觉呢？停歪歪的呢，因为呢，当时水流大到呢，把整台的 BMW 黑色轿车呢，把它冲到了人行道上面去，然后也压坏了后面人行道的机车，旁边的树木也全部都被吹断。这是目前呢，可以说是高雄市这边的冰山一角，事后的清洁呢才正要开始而已。但是呢，最辛苦的呢还是属于这个本河里这边的1284户，包含这个超商里面，好饮料店什么全部都不见。现在里面的唯一的冰箱还有电灯呢，全部都是靠发电机的暂时的来弄。但很多高雄市的车就像这样子，玻璃被水淹水冲破之后的里面包含所有的皮椅全部都发霉，这个车可能后续考虑到的残值剩不到30万的话呢，可能维修起来很辛苦。后面则是呢整个被车给砸烂的其他机车，所以呢也希望这边居民说呢，他们想要对陈其迈市长说的是辛苦了，但是呢他们也只想问，为什么这个地方十年来没有淹过这么严重的水，这次会这样淹呢？好，当然志宏池这次有发挥的效果，但是呢。到底真的是水雨下到这么多才会导致这个状况，还是呢有类似抽水阀门来不及开呢？但这里的附近就有个志宏池了，有发挥效果，是水退得很快。但后续灾后的清洁，超商家后面还有个礼仪公司，所有的金子全部泡水，后续灾后清洁才真的是严峻的开始。把镜头交给彭丽的主播。大家都说我变漂亮了，其实是气色好，肌肤保湿做得好，气色自然漂亮。我选择 KS 皇家呵护芦荟保湿舒缓凝胶，因为它用国际芦荟协会认证高品质的库拉索芦荟，还有大量的粘多糖体，类似于玻尿酸，可以帮助锁住皮肤水分，让肌肤长时间保持水嫩，还运用 TTS 技术增强芦荟的生物活性，修复舒缓日晒后的各种不适。KS 皇家呵护芦荟保湿舒缓凝胶，帮助您随时拥有水润肌、好气色，呵护您，呵护全家人，专属你的 KS Royal Care。